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恭祝咧李力持登陆大湾区咧有一个喜气洋洋嘅生日嘅大 party， 咁啊群星拱照咁啊！咁我哋今日咧就预计会喺七点半就阿导演咧七点半嘅时间啱唔啱啊？七点半咧我就喺大湾区，但系确实嘅日子咧就算我要保守秘密。好，咁我咧就喺度首先我食个头啖汤先。恭祝啊李导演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日日都有啲好好笑嘅笑话咧，就俾我哋广大嘅朋友咧就纾解一下。咁啊，恭祝啊李导演先。咁啊，另外我哋今日我带咗个 V I P 嚟，就是、我哋香港人就对佢不起嘅傅国豪，你有一些恭喜的说话跟啊李导演说一下嘛。恭喜这个李导演大寿，然后希望李导演日后这个这个拍摄的事业能够越来越好，也希望整个香港的电影业也能够越来越棒。恭祝傅先生在这里呢，我要非常严肃认真的代表香港人跟你说声对不起，在香港机场对你很不礼貌，希望你能够接受我李力持真心的道歉。您严重严重啊！没有没有，现在看来都是小事情，没关系了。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这个真是太不礼貌了，丢人脸。所以这一次呢，见到你过来参加我的生日 party 呢，我非常高兴，非常高兴啊！也祝福你呢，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啊，将来那个事业方面越造越好。好，谢谢。咁啊，导演今日就大手之起，讲啲 happy 嘢，有啲咩 happy 嘢预演先啊？今日生日会个主题系咩呢？大力登陆大湾区，配合国策乐宜居，路路畅通好风水，志同道合啊，齐埋堆啊！好，群星拱照啊，今晚期待期待吓，期待期待。好，好，好，行，可以，谢谢。恭祝你福寿与天齐，庆贺你生辰快乐！祝李力持导演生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心。希望你多拍一点带给大家欢笑的电影吧！生日快乐，导演，好耐唔见啊！你生日我嚟唔到，而家我喺北京，就送上我遥远嘅祝福：生日快乐，身体健康。力晴，你都六条啊，祝你生日快乐啊，人生六十古来稀啊，不过你放心，我大你十年，祝你心想事成啊，想嗰样得嗰样 ，OK。喂，我是啊，中国香港演员石榴姐，祝你李慈导演咧生日快乐，年年有金佛啦吓，咁啊 ，Happy Birthday！大家好，我是吴岱融，在这里祝贺呢李力持导演六十大寿，恭喜恭喜，祝你身体健康，继续拍多些好戏给我们看。大家好，我是香港演员胡志雄，你们叫我 B 哥，在这里恭祝我的好兄弟李力持导演生日快乐，恭喜恭喜。嗨，李力持导演你好，我是嘉燕姐啊，哇，原来你登陆了，看不出的哦，那么很年轻的样子。Happy birthday， 我祝你生日快乐，事事顺利，登陆了，叻仔，祝你工作愉快，拍多些好戏给我们看， OK？ Happy birthday， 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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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力导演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龙马精神，恭喜恭喜，肥仔冲敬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孙家威，我在这边祝李力持导演生日快乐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钟丽缇 Christy， 我在这里特别想祝福李力持导演60岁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希望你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，然后继续给大家一个特别好的作品，加油，生日快乐，么。李导演生日快乐，桃李满门，希望你的新作大卖，给很多人欢笑和开心，生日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田鸡田启文，在这里我祝李导
登陆六十大寿，生日快乐。虽然五月十号之生日，我啊喺度提早祝你重新做人，因为六十大寿是一个甲子，通常一个甲子我哋就会话你系得翻一岁，所以可以讲你系重新做人啦，啱啱出世吓。咁啊喺度，我代表所有热爱李导演嘅朋友，恭祝你生日快乐，恭喜恭喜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钻石亮晶晶的白浪哥李道宏。现在我说广东话了，因为我要恭喜大理登陆大湾区，生日快乐！大力登陆大湾区，配合国策乐而居，路路畅通好风水，志同道合齐埋堆。恭喜恭喜，大力登陆大湾区，生日快乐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一山，在这里祝贺大力导演李力持登陆成功。所谓登陆者呢，真是六十岁了，但依然希望李力持导演身体健康，笑口常开，边边都大力。大家好啊，我是黄俊棠，今天是李力持大导演的登陆六十大寿，我在这里恭祝他身体健康，样样都顺心顺意顺利，哎，生日快乐，哎，记得拍多些好戏给我们看，恭喜恭喜。李导导你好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非常高兴呢知道你已经呢要快六十大寿了啊，但是你还是很年轻很帅气的，恭喜你生日快乐。恭喜恭喜，我是刘锡贤啊，大家都欢喜，点解咁欢喜？因为今日系李力持导演嘅生日之喜啊，佢登陆啦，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恭祝李力持导演啊，寿比南山，福如东海，最重要就系开开心心，心情愉快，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，万事成意。喺呢度，希望我哋嘅李力持导演继续发挥佢导演精神，继续拍更多个好戏，恭喜恭喜！